jungle. Audio Jungle. 原标题：他已离开21年，此刻仍想说一句：小平，你好。2018年2月19日。是中国改革开放和现代化建设总设计师邓小平逝世21周年。他曾说，我是中国人民的儿子，我深情地爱着我的祖国和人民。他用行动践行了他的誓言。今天让我们一起缅怀纪念，再道一声小平你好。仅以此文献上我们崇高的敬意，我们永远铭记邓小平的伟大，不仅在于他是中国历史上为数不多的极无产阶级革命家、政治家、军事家、思想家、外交家、改革开放和现代化建设总设计师于一身的伟大人物，更因为他改变了中国、发展了中国、强大了中国，并且影响了世界。让我们先看一看深圳的变化。36年前解放路老街，现在的解放路，1980年解放路人民路口，现在的解放路人民路口，1980年的深圳戏院，现在的深圳戏院门口，1980年的居民小巷，现在1980年罗湖火车站，现在的罗湖火车站。以你是否还记得那句掷地有声的话，主权问题是不能谈判的。1982年9月邓小平与撒切尔在香港问题上的交锋，他敢于对铁娘子撒切尔夫人说不，敢于在谈判僵持不下时告诉撒切尔夫人，香港离大陆很近，中国人即使走过去也花不了多少时间。敢于文王一怒安天下，坚持在收回香港后驻军香港。二，参加过高考的你有没有想过高考是怎样恢复的？他在1977年果断决策恢复中断10年的高考制度。当年仅有570万考生走进关闭了10余年的高考考场，不仅改变了几代人的命运，更为我国改革开放后实现发展腾飞奠定了人才资源保障，具有重大的历史和现实意义。三，他是新中国第一位访问日本和美国的国家领导人，两次出访互换了中日和平友好条约，有效提升了中美两国刚刚实现正常化的关系，也是邓小平在酝酿中国现代化大战略的过程中所做的取经之旅，同时缓解了来自北方强邻苏联的威胁。而中美关系的提升更让中国开启了和西方国家长达10年的蜜月期，这一时期进口的先进武器装备为解放军实现装备现代化做出了不可磨灭的贡献。你是否还记得旋风九日？四，他一生以民为本，民为父母，始终以公仆之心鞠躬尽瘁，以赤子之心为民服务，竭尽全力回报人民的养育之恩。在接受外国媒体采访时，邓小平动情地说道，我是中国人民的儿子，我深情地爱着我的祖国和人民。五，他在1932年担任中共瑞金县委书记时，便坚持杀了中国共产党成立以来的第一个贪污分子谢步生，城府肃贪运动得到了人民的衷心拥护。他说，在整个改革开放过程中都要反对腐败，对干部和共产党员来说，廉政建设要作为大事来抓。六，他提出解放思想，实事求是，这是邓小平理论的哲学基础。早在1920年16岁的邓小平便不远千里去法国勤工俭学，近6年的时间让他不仅接受了马克思主义而走上革命的道路，也让他见识到当时世界发达国家生产方式的利与弊、光明和黑暗的不同面。七，他是中国改革开放和现代化建设的总设计师，从中国实际出发，站在时代的高度阐明了深化改革的必要性，亲手设计了改革蓝图，包括经济改革、政治改革、军事改革，为中国的社会进步和加快实现现代化起到了至关重要的推动作用。有一个故事，我们从春天讲到了冬天，有一个故事，我们从昨天讲到了明天，有一位老人从中国影响到了全世界，有一位老人从上个世纪影响到了下个世纪，不曾忘他讲的最有魄力的一句话，改革开放胆子要大一些，敢于试验，不能像小小女人一样看准了的就大胆的试，大胆的闯，
不曾忘他讲的最醒脑的一句话，现在问题相当多，要解决，没有一股劲不行，要敢字当头，横下一条心。不曾忘他讲的最睿智的一句话，发展才是硬道理。不曾忘他讲的最震撼的一句话，小朋友不听话，该打打屁股了。不曾忘他讲的最精辟的一句话，走不出一条新路，就干不出新的事业。不曾忘他讲的最深刻的一句话，贫穷不是社会主义，社会主义要消灭贫穷，不发展生产力，不提高人民的生活水平，不能说是符合社会主义要求的。不曾忘他讲的最无私的一句话，我的生命是属于党，属于国家的。不曾忘他讲的最坦荡的一句话，我出来工作可以有两种态度，一个是做官，一个是做点工作。我想谁叫你当共产党人呢？既然当了，就不能够做官，不能够有私心杂念，不能够有别的选择。不曾忘他讲的最坚定的一句话，中国不能乱。八还记得长征中的小平吗？邓小平同志的军事生涯在他光辉的一生中占有重要位置，他投身党领导的争取民族独立和人民解放的革命斗争，为新民主主义革命的胜利和新中国的诞生建立了不朽功勋。他推动军队建设指导思想，实行了战略性转变，确立了建设一支强大的现代化正规化革命军队的总目标，开辟了中国特色精兵之路。他把马克思主义真理和我军具体实际相结合，创造性的总结提出新时期军队建设思想，为国防和军队建设发展提供了科学指南。从1932年起，邓小平经受了人生的第一次政治磨难。1937年，邓小平任八路军政治部副主任。1938年，邓小平左一和朱德左三、刘伯承左二一起研究作战计划。1943年，中共中央北方局代理书记邓小平担任领导华北抗日根据地重任时的邓小平。1945年8月，邓小平任经济鲁豫中央局书记兼军区政治委员。1946年2月，邓小平左一、刘伯承左四、薄一波右一、杨秀峰左二、高树勋右三与邯郸战役中被俘的国民党军第十一战区副司令官马法吾着长衫者合影。邓小平在研究渡江作战问题的会议上，1952年8月，人民解放军建军25周年，邓小平和朱德、贺龙在全军体育运动大会主席台上，1965年建军节，邓小平等接见人民解放军先进联队和军烈属代表。1978年10月，邓小平观看空军部队训练表演后，同飞行员握手。1979年8月2日，邓小平在海军北海舰队视察时和舰厅指挥员在一起。1984年10月1日，中华人民共和国建国35周年，邓小平检阅人民解放军三军部队。1985年6月4日，中央军委扩大会议在北京举行，时任中央军委主席的邓小平轻轻伸出一根指头，中国人民解放军裁减员额100万。1988年9月，邓小平与李先念等接见第一排，被授予上将军衔的17位将军。1988年12月，军委扩大会议期间，邓小平接见各大军区司令员、政委，让我们以这样的视频结尾。邓小平检阅部队视频，小平，你好，转载请注明来源。